想袂到你竟然即摆愿意接酒店小姐的专题呢？你敢知影？进前总编吼，拢一直要找人做，啊，毋过拢无人敢接呢。其实这酒店小姐拢甲咱同款，是为着生活伫咧拍拼的女性，所以咱要用同理心的角度来了解因的想法，安尼相信因就愿意接受咱的传统啊。讲好呀。江小婷，你来这款查某人来的所在，要创啥？我来工作的啊，袂用的。你来工作？你倒是落海，我都唔知。还是讲，你今仔查某较调咧，啊，一个方式后已经无法度挽救你啊，所以你要来找更较侪查某来互你温暖。柯展玉，那是几工无洗嘴啊，嘴那遮吵。来，我跟你讲，这位江小婷，江大记者，你介意查某哦？小等你就较细腻，无得卡，伊会点你的台哦。想袂到，竟然阁有人要甲我抢小姐，我倒咱较暗的。我若抢出一个查某，我会足无面子的。无理，哎你行。江小婷，咱都熟悉遮尔久啊，都免歹势啦。啊，你酒店有真侪妹妹角角，你可能还唔知影。但不过你真好运，你拄到我会甲你教。老师只是探一次，别看清楚。给我放开！放开啊！又要紧无？我无代志。柯展玉，你是有案内啦，你嘛是有晓摆。啊，若无，我就互你伫咧笼仔内关个生杀母。搞跑啊！哎，别跑！别跑外面，我快去电视。像电视，你莫甲我讲，你即摆在靠面食饭呢。好，孙总，给，咱先来走了。柯董，你干嘛就停啊？给你的饼干搞冰敷了。陈月香，陈月那是种所在？啊，毋是无钱啊，敢讲伊讲有啥物手段去骗钱？我不要努力啊！会等你啊，你袂赴啊，人客户去等真久啊，莫耽误时间。我来讲。孙总，多谢你，今仔都互你记我一遍。你无需要甲我说多谢啦。我甲载我今日拄好甲客户约伫咧遮讲生理啦。啊，若无，你毋着叫人欺负啊？我甲石瑶拢真感激你，啊，所以石瑶伊有讲啊，伫咧伊出国进前，想讲搁要请你食一顿饭，好我甲你说多谢。好啊。即摆已经真晚咧，感觉我送你回去？啊，免啊，辉弟，你敢毋是该回去酒店继续演秀？啊，而且我阁有同事陪我，你毋免烦恼啦。啊，今仔日阮某一个采访一定要完成啊。Amy 啊，紧打电话给酒店小姐啊，啊，用因来附近的咖啡厅，咱继续采访。好啦，无你无闲，家己较细腻的，我先入去啊。多谢你。再见。小婷姐啊，你那间店就当海顿集团的大少爷喊你是啦，而且我看伊敢若对你足好的呢。你敢知影？人伊即马吼是咱10大黄金单身汉排第4名呢，想要做伊女朋友的人哦。吼，你拢唔知影，早就为台北摆到高雄去啊！啊，你敢无要小考虑者？你哪会遮八卦啊？
个孙总伊的性格有偌好，对我来讲，阮两个只是真普通的朋友。啊，你这个头吼，较认真想这工作的，莫伫遐想遐有诶无诶啦。对啊，啊对遮给你打电话，你卡袂啊？哦。今仔你这个采访若是无完成，当去红麦人是你啊。请你来，培培。明仔我就要甲庄医师出国去非洲义诊，我手头所有的工课也个业务，我拢已经移交给方医师啊，所以你会用放心。方医师，以后就麻烦你加费心，甲当处理到3工啊。表姐，我也是希望你莫飞去遐尼远的所在，也毋过我会尊重你的选择。多谢你对这人病的付出，还阁有用心。明仔载就互我送你去机场。免啦，免遮尔麻烦，小婷送我过去。袂用这啦，咱这摆分开爱半年了后才会当见面的，你就互我机会送你去嘛。好啊，我你就同齐来。方医师，以后这人病医就麻烦你加到3工啊。我一定全心全力来帮助当署长。是啊，不过我较期待你较早回来。是做想要对思瑶去非洲的，杨贵讲的无唔对，我就真正行袂开卡。既然是安尼，就甲结婚证书回查起好啊。安尼唔来当互所有好朋友的祝福袂欢喜，而且哦，佫会当提醒，袂爱甲我甲囡仔放袂记。夫人，你敢会记的？伫个咱两个人互相告白迄暗，伫个雨中，我穿走你的行李，迄是为着要甲你留落来。也毋过，即马你替我款行李，煞是我要离开你。你是了袂讲啥？你不过只是出差6个月啊。半年后，你就真紧等在我的身躯边啊！而且我甲囡仔一定会伫遮乖乖等你回来。也毋过你爱答应我，一定爱好好照顾你家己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照顾我家己，袂互你烦恼。我的心会一直缀伫你甲囡仔身躯边。其实这边。对庄医师，对着无国界医生组织去非洲义诊，迄是为着要感谢天公伯啊，互咱两个人有机会会用个相守相爱。小婷，6个月时间真紧就过去啊，你一定要等我倒转来，等我倒转来以后，我保证，我永远拢要离开你甲囡仔身躯边。这是你答应我的，而且去非洲生意是好事啊，唔好卡。也毋过，你一定要会记的，义诊结束还是等来厝内底，我无想要伫遮光光等你哦。你放心，我一定请你就倒转来。
做伊先救人，是伊一世人的心愿甲志愿。也毋过你去到遐尼远的所在，爱记，伊个你是伊救人的东西，一定要好好保护你家己，甲你家己平安带转好我。我会。小玲，请你放心啦，我伫迄边哦会好好照顾思瑶，到时阵哦，我已经甲思瑶完整无缺带转来交还我你。什么？是到位，就还是打电话我，而且爱定定打电话回来，互我家囡仔听到你的声，知影你平安。我会逐工打电话给你，卡甲你嫌我烦，卡甲你叫我莫卡为止。小姐，时间差不多啊，准备离去。佩佩，你家己嘛要好好保重你家己，知影无？是区边的时阵，伊会代替我陪你。我嘛感慨，你无伫我身躯边的时阵，我会逐工感觉起来，特别是你伫我身躯边感觉。想说哦，我一定会等你回来，而且6个月后，我会带囡仔回来这，替你接机。是啊，差不多啊。你就上个家就好。我袂当看其他的查甫人，我拢无看，我
拢有这条狗，所以你嘛爱听话，你爱讲给真心。你若是都无真心，我以后都不爱跟你讲话啊。珊妮，即马建制状况安怎？医生讲，伊的脑压还阁真悬，可见伊的脑也阁在出血，伊的昏迷指数阁伫3。沈建志，你赶紧清醒，你莫甲我讲生笑好不好？珊妮，真珠遐尔爱你，一定唔甘要看你遮尔啊艰苦，所以咱也有信心，真珠一定为着你赶紧清醒的。是啊，之前我昏迷不醒，倒伫咧病床倒足久的，迄个时阵，表姐就常常甲我讲话，鼓励我，替我加油。其实迄个时阵，伊讲的每一句话，我拢有听到。所以珊妮，你爱常常甲正式讲话，替伊加油。阮大家嘛会替正式一起的。陈建志，你不是讲你要操我？你不是讲你要保护我一世人？敢讲，这就是你要爱我，要保护我的方式？你给我听清楚，我喊你紧醒过来，你有听到吗？你赶紧醒过来，珊妮。你爱坚强，爱冷静，爱对政治有信心啊！建志，他家的小婷，还个陪陪拢有伫的。我从3年，要伫今日嫁予你。我要做你孙建志的新娘，而且还阁有2个证人会当见证咱的婚礼，迄就是小子啦，甲许伟珍，因为2个人是咱的介绍人，孙建志，你听我清楚哦。不管以后你破病、散家，我从3年都不离不弃，我永远陪在你的身边。
比即马开始，我就是你的看手。你送予我的手机，就就是放伫你遮。等你真心迄天，我爱你亲手，都替我把手机挂起你。所以，你一定要讲你真心，知影吗？有够高水的，小婷，你给我参详一个宝宝，互我饲啦。哦，啊你也真想要饲囡仔，无你就赶紧生一个啊。你嘛毋是毋知影，我即马无对象啊，要甲啥物人生啊？甲你讲生笑的啦。既然你若遐介意喏，随时都买当来找伊佚佗啊，我做欢迎的。好啊，是讲表姐无伫咧，你一个人敢有法度照顾两个囡仔？会用的啦，也毋过讲实在，死也无伫哦，我感觉是有较孤单。也毋过我嘛有甲我家己讲哦，一定爱甲家己照顾好势，还阁有两个囡仔嘛要顾好，安尼。死也才袂烦恼。啊，对啦，表姐应该到啊，一定有跟伊联络。有啊，你看哦，昨晚两个本来要视讯通话的，结果伊遐讯号无好，所以就干那传相片我看尔。啊，我看。你看，这相片哦是昨暝无用刷了。伫遐其他医生替伊办的迎新晚会，啊，这是伊伫当地一间真有名的餐厅内底食饭的相片。哦，啊，那真奇怪，桌顶物件拢乌索索。我昨晚是安尼问伊的啊，叫伊讲哦，这间餐厅叫天堂鸟，啊，这间天堂鸟餐厅哦，是当地上好的餐厅啊，是讲。有当时啊，会当试一下异国风味料理嘛，袂歹。小公主、小王子和妮妮的呀，来。张医师，加油！对。哎呦，这个。阿爹，张医师。你当时要跟私聊会哈？我是来真好，我在出国交换护照过期，等过2天办好，我就马上出发跟私聊会。安尼拄好啊！我有准备一罐泡面，还有肠胃药，你替我摕去好不？好啊！哇，私聊收到一些爱心空投包裹，一定就欢喜耶！哎，我拍摄。Hello, this is Jones. What? What did you say? Oh, okay. I see. Wow, thanks. 张医师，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啊，你面色哪会这歹看？奶这个异性朋友打电话甲我讲，咱这个市中心发生恐怖攻击，死真侪人。啊？唔当你表姐咧，伊有安怎无？恐怖分子在一间天堂鸟餐厅放着炸弹，跟朋友因为代志较难搞，才逃过一劫。3天来收尾了，
护照，陈老师。小婷，你较冷静点好不好？啊，袂确定嘛哈，莫这么激动啊！我不相信，我怎么都个是要传简讯，还个传照片啊？伊要了解我想这款代志。张医师，一定是恁爸母唔对对不？是不是伊母唔对呀？小婷，你莫安尼啦，较冷静啊！我不相信，我要来一次死啊！小婷，死啊！一定无代志，我来找伊。等等，小婷，小婷。你是咧讲啥物啊？什么时间到啊？你是要走去倒位？以后的日子，我无法度踮伫你甲小公主、小王子的身躯边。答应我，你一定要勇敢活落去。我无爱，你莫别滚生笑好不好？你别要离开我，你莫离开我。我的人无法度踮伫恁的身躯边，杨过我的灵魂会永远踮伫你的心内，守护你。你别给他。庄医师，你给我死啊！消息了哈！小婷，庄医师已经想办法去了解状况啊。你是莫有变想，无伫卡死了无代志啊？是啦，反正哦，是遐手续无好啦，所以才暂时无得联络到伊啦。手续？电话，我的电话咧，我的电话咧，我找你，我的电话。来，再小婷。我是甲我两脚袂痛。那呢？是也有讲过啊，伊一定会甲家己平安带回来，要予我甲爸爸一个幸福的未来。即摆来发生这款代志，你莫别想啊，咱搁等看卖，好不好？之前我上步做的时阵，若不是你，还佫有表姐陪伫我的身躯边，安慰我、鼓励我，我嘛不知影
我要安怎才行得过啦？作为表姐，一定会吉人天相的，伊会无代志啊。是啊，小婷，你不是孤单一个人，你还有两个这么孤注的爸比，你莫互阮一寡伫咧身躯边的人替你操烦啊！我已经有联络一寡国外的朋友，斗相共探听啦。假使有任何消息，绝对会头一个互你知影。哦。兄弟，我求你，你莫对我跟室友这么残忍。我求你让室友平安回来，我求你。大开行李自持已经先送回下家，小婷我会负责载过。无论安怎，这段时间绝对袂当互小婷一个人，我惊伊会想袂开。我知影，庄医师已经上紧的速度办出国手续啊，希望是好消息，表姐不灵会代志。伫个方医师的消息还袂确定进前，咱干来会当先照顾好小婷。伊若是讲呢，唔食唔困哦，我惊伊真紧就倒落来。方医师哦，思瑶，你咧讲思瑶对不？思瑶是毋是倒来？思瑶伫倒？思瑶，哎，小婷，你莫有悲伤，咱先等去处理好不好？等你厝哈？对，思瑶要倒来，等你厝等你。哎，小婷，咱先出来有请。哦，哎，你要带我去倒？啊，要带我去找思瑶对吧？是啦。小婷，钟伟哲，你在这创啥？你生的人面色哪遮歹看？有人死翘翘。方思瑶哪会无伫的？这时阵应该陪在小婷的身躯边啊。敢不是我拄仔看新闻的时阵，那什么奈吉利亚爆炸案，那时阵名单有方思瑶的名，这真实的哦。所以不是讲名讲姓，方思瑶真正死翘翘。钟伟哲，你敢有良心？好歹表姐嘛是你的情某呢，即摆代志未确定，你哪会当安尼讲啊？我是安怎袂当安尼讲？我甲方思瑶早就差无到这路啦。敢讲爱我为着伊，就连749工。哎，敢讲你看袂出来？小婷为了这代志已经真艰苦啊，你哪会忍心安尼伤害伊啊？小婷，你够艰苦啊！方思瑶死就会死啊，回头要顾我啊！我想代替方思瑶好好照顾你，找好咱的囡仔大汉啊！钟伟哲，我拜托你，你紧走无？其实真正唔免这么艰苦啦。虽然讲方思瑶发生意外，但不过是为着救人啊，为着做善事才会死翘翘呢。我相信这天公伯一定会看到伊所做的代志，一定要完成伊的心愿，回做一个医生的鬼，会继续留伫非洲，照顾遐可怜的病人。这初一15是要哪摆吼？这非洲敢有西贡啊？西贡敢有做跨国服务？无你是讲啥呗？小婷，小婷，小婷，你走，
这么欢迎你。讲话就讲话，莫起家动手啊！我警告你，你若搁唔走，我对你无客气。我讲孙总诶，你跟小婷什么关系啊？你还要替伊出头哦？你若真正要播放社话，你行我的路，你莫经过我的同意啊！我上无小婷的上生啊，清清白白是我哦。哎，钟伟哲，你真正笨爽诶！这个时阵，搁讲这款话，你伫小婷面头前顶位讲啊？来啊，较大力无落啊！啊，你孙总，卖菜，无需要为着这款笨手人浪费你的气力。对，靠文化的，莫讲名扬就想要拍人。小婷，我连刚才来看你，还搁看宝宝。啊对，若是方式要甲我托梦讲，伊愿意成全咱两个做伙，我第一时间甲你讲。你搁唔走？拜托一个啦！我知影恁拢是礼拜四才有举荐，也毋过这件代志现足赶紧的，可会当拜托你通融一下无？我知影这是规定啊，也毋过即摆是人命关天的，我拜托你甲我斗3工啊，好无啦？好啦，我知影，多谢你。艾米，恭喜消息！今麦上新的消息，伫天堂鸟餐厅发生的爆炸案，有56个人死亡，34个人受伤，而且还有8个人失踪的。那你死伤的名单呢？我已经看过啊。啊，毋过目前公布的名单内底，并无需要一个名。你就好。小婷姐，啊，我透早甲你买的早起，到即摆你拢无食哦。艾米，多谢你啦，我即摆阁食袂落。小婷，我知你最近口无好啦，所以我就买一包三明治过来给你，这样较袂油。来，我等下，你看你边啊，我先问煞，我等下先去食。孙总，你是在创啥？物件互我够过来人要联络的呢。你袂当讲你落去啊啦，我嘛不准你讲你落去。你是要互所有人拢为你烦恼吗？就算是为了方医师，你乖乖食物件好无？你哪管我会用的无？我即摆就是停袂落来，我即摆是停落来，我会头壳就一直想，一直想，想东想西想到我直要起笑，你知影无？物件嫌我。无安尼啦，你若食物件吼，我就甲你讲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这是什么？好，我答应你，我食物件。也毋过你要答应我，物件先我看。签证呢？孙总，你真厉害呢！啊，你是安怎摕到的啊？这敢是真实的？当然是真实的啊！
我专门叫人去办的呢。你这摆身份哦，是代表红十字会的人员去奈及利亚访问。对了，这样是机票，今日下晡5点飞机。你先食物件，等一下哦，我载你转去厝的欢迎你，然后送你去机场。好，我食。孙总，多谢你。对啊，甲你说多谢伊，我真正唔知我要讲啥。真歹势，我拄则对你态度这么歹。你甲说多谢啦，只要你乖乖食物件就好。孙总，你真正足厉害呢！你看小婷姐即摆总算是肯食物件，多谢你。好好食，快记着。其实我是无赞成你去，你听答应我，好好照顾你家己，好无？我知影啦，恁两个哦，有哪免替我遮尔烦恼，我一定会较谢意的啦。搁再讲我去到遐，嘛有当地红十字会的人来陪我。上介重要的是，迄两个囡仔，就真正麻烦恁照顾啊。这免你交代，你两个小宝贝哦，我一定替你照顾到好势好势。上重要的是，你甲思瑶绝对会平安做伙回来，知影无？孙总，孙总，啊，这行李箱是什么样的？我会啊，因为我决定啊。要甲你做伙去奈及利亚，我若无去，谁照顾你啊？孙总，你的心意我真感激啊。要不过你唔免烦恼我，过2天庄医师应该就会过到我会合啊。啊，到时阵伊就当甲我斗3工啊。等庄医师过去了后，假使你若嫌我麻烦，我随时拢有当离开啊。好啊啦，你两个莫阁小济啊。我赞成孙总陪小婷过去。孙总，小婷要麻烦你啊。子琪，小婷，若是有孙总陪你，阮两个人才会当放心。好啊啦，你就莫阁拒绝啦，就你决定。喂，庄医师。是嘛？哦好，我先睡过。是庄医师卡来啊，阿公叫我今麦过病医，我嘛唔知什么代志。我送你过。好啊，我真麻烦你。我先来。